云儿，娘来陪你了。云清旭，你就如此自甘堕落吗？我知道你向来心高气傲，等闲男子看不上。只是回到了10年前，被摄政王夺走身子的第2天。没想到，你居然为了摄政王府的荣华富贵，去做连妾都不如的侍婢。还好，我还没进王府，一切都有转圜的余地。哥，我们相依为命多年，你知道我不是贪图荣华富贵的人。刚才摄政王给你5000两银子的事，你非要跟着他去做侍婢，你现在又在我面前演什么戏？怎么？上一世因为失了清白和武家口，才选择留在我这，没想到哥哥和渊儿也被自己害死。这一世，我绝对不能再踏进摄政王府。哥，玄逸现在在哪儿？早就坐着马车走了，难不成还会在这里守着你不成？哥，你信我，我绝对不会再让你们为我受难。哎，昨晚的事情已经查清，严刑拷打之后确定是太后的人下的迷药。太后这就等不及了，想要给我安插一个污名，好将摄政王的权力收回去。可是他们交代并不认识云姑娘，昨晚安排的另有其人。不管云清旭是不是太后的人，都先带回王府，握在自己手里。这是摄政王的马车，再敢接近半步，要你苦命！我要见王爷，我认识王爷的救命恩人。还好我知道这枚玉佩的秘密。快把人带过来！见到王爷还不下跪！把头抬起来。王爷要你抬头，你愣着干什么？又是你！这玉佩是哪里来的？小时候父母早亡，我和兄长无处可去，住在一座破庙里。这枚玉佩便是在庙里捡的。听闻王爷曾许诺，拾此玉佩前来者，无论是谁，皆可满足一个愿望。这玉佩是真的，不过提条件的时候要想想自己配不配。请王爷准民女不进王府。那种恶心的地方，我云清旭就是再死10次都不可能再迈进去。本王可以抬你做侍妾。王爷金尊玉贵，民女没有这个福，侍奉王爷所要，还请王爷让民女自由。王爷，不管他是不是太后的人，您的子嗣不能留在外面。痴心妄想，卑贱之人还想怀上本王的子嗣！来人，拿碗婢子汤来。上一世就是此时怀上的渊儿，现在服下婢子汤，那渊儿给本王灌下去！本王可以给你5000两银票，把昨晚的事情烂在肚子里，否则回府。
旭，千旭，你怎么了？他对你做了什么？哥，这一世我绝对不会让你再受苦了。千旭，千旭，千旭，你忍住，哥带你去看大夫。你妹妹昨天是被人欺辱了吗？竟变成这样，你这个兄长怎么当的？全身都是伤痕，还喝下避子汤，这汤药里面有大量红花，对女子最为不当，造孽！醒了，哥，不怕，哥背着你回家，不会再有人欺负你了。上辈子以为进了王府可以庇佑哥哥，没想到却害得哥哥刚考上进士就被活活打死。这一世我什么都不要。他们已经走了，今天是端午节，我爹和我娘带着我哥哥出门去了，等会儿就回来，你不要害怕。谢谢你救了我，我以后会报答你的。当初太后除掉我母亲，想要赶尽杀绝，派人追杀我的时候，我将这枚玉佩给了救我的小姑娘做谢礼，派人找了10几年，不知为何到了云清虚手里。王爷，宫里来人下旨，说皇上宣您进宫。备马。摄政王觐见。臣参见吾皇，参见太后。摄政王，最近朝臣都上书参你，说你擅弄权术，结党营私，以下犯上，欺负我们孤儿寡母，到底有没有这回事？臣对皇上跟太后从来都是忠心可敬。哦，那这些言论是从何而来啊？臣做任何事情都不会赌注悠悠众口。臣曾在先帝榻前许诺，只要臣一成婚，就卸任摄政王一职，将朝野上下所有权力交由皇帝。那摄政王迟迟不成婚，难道没有越俎代庖的心思？臣不敢。皇帝，好好劝劝你皇叔，你也到了该当起天下重任的年纪了。摄政王的婚事乃我朝大事，母后也时常担忧。王爷还是早做打算的好。臣的婚事乃臣的私事，臣自有打算，不便让皇帝太后挂心。爹，这事我一定要让娘坐上你的正妃之位。可是我现在也受制于太后。昨晚的事怎么样了？怎么连个回信都没有？回禀娘娘，昨晚的人都被摄政王府的人抓起来了。一群废物，连这点事情都办不好。那摄政王用了药就没有什么异常？我们派去的女人根本接近不了摄政王。至于王爷是怎么解药的，摄政王府的人嘴严，问不出来。去让人给我盯着，昨晚的药效凶猛，哀家就不信他玄逸什么错都不出。诺。皇帝，哀家做的一切事情都是为了你好，
权力如果不掌握在你我母子手中，哀家怎能睡个安稳觉？儿子明白。摄政王虽然成婚之后就会交权，但是他手上还有10万玄家军，是时候给他身边安插一个自己的人了。太后娘娘，您的侄女婉如小姐正当适婚的年龄。娘，儿子什么时候才能找得到你？皇帝，你输了。行了，饿吗？哥，你不要生我的气了，好不好？实在是为兄无能，你清白之身被人凌辱，只因那歹人是摄政王位高权重，为兄到现在都不能为你讨个公道。唉，我疼你都来不及，更何况怪你呢？哥，你放心，我已经拒绝进王府，今后我和摄政王不会有一丝一毫的瓜葛。青川兄，去看看吧，你临街的摊位叫人给砸了。哎呦，我的天哪！哎呦，这是咋这样？住手！住手！你们是谁？为什么砸我的摊子？哟，这就是偷别人东西来卖的贼！来人，给我打！你们是什么人？光天化日之下拿人！还想知道我们是谁？说出来吓死你！我家小姐可是侯府林家的千金林婉如，是当今太后娘娘的侄。林婉如，上一世就是她进了摄政王府，当了玄义的正妃。就算是太后的侄女，也不能随便砸人摊子，诬陷别人是贼。我这丫鬟虽然言语上粗鄙些，但是理没有错。你确实偷了我们的东西。你说我兄长偷了东西，可有证据？这就是证据。这不过是一些普通的毛笔，算什么证据？哼，你还不知道吧？我们小姐买断了京城所有的毛笔供应，不管谁想买毛笔，必须去我林氏磨坊去买。岂有此理！毛笔乃天下书生必须之品，上可传天意，下可绘世情，岂有买断一说呀？我这里有京城府尹的批文，上面写的清清楚楚，只要买毛笔，就得去我林氏磨坊。什么？一根毛笔居然要1两银子？这简直就是胡闹！科举考试在即，天下学子汇聚京城，你却做起这种生意，岂不是要断了寒门学子的入仕之途吗？这不是只许州官放火，不许百姓点灯吗？玄义日思夜想要娶回王府的女人，居然是这副模样。那又如何？我做生意就是这样的规矩。你要是想让和你一样的穷酸用得起笔，也有办法，把这批文买下来。多少钱？100两。什么？居然要100两？真是太过分了！卖个毛笔居然要100两银子，这些银子都能买下多少毛笔了？真是荒唐！臭乞丐，出不起这个钱就闭嘴！没钱还想充英雄？把他的摊子给我砸了，然后告知京兆府，把他这个偷卖毛笔的穷举子给我抓起来。慢着，100两就100两，我这里只有100两，希望林小姐说话算数，让京城所有读书人都能用上毛笔。你穿着那么寒酸，哪里来的这100两？肯定也是偷的吧？这是我和我兄长的全部身家性命，你们拿了钱不能耍无赖。你这钱来路不明，谁知道是从何处来的？我给你7日，你再给我凑到这100两，我就不追究于你。如果你凑不到，我不但让人把你们兄妹2人抓进去，还会让整个京城的毛笔都涨价1两银子。到时候他们要怪，也只能怪你们兄妹2人多管闲事了。你怎么坐地起价？那又如何？你奈我何？走。这又是何必呢？
这100两银子明明就是……哥，你不是一直都跟我说钱财乃身外之物吗？那你也不能花这么多银子给为兄出头啊！何况我们在京城举目无亲，去哪里凑这100两银子呢？兄长，我这100两不仅是给你出头，也是给咱们没有权势的普通读书人出头。读圣贤书的人一定不能被这些人随意欺负。好！读圣贤书的人一定不能被这些人随意欺负。他真这样说的？确实如此，街上的人都听得一清二楚。倒也不是个只爱慕虚荣、拜高踩低之人。给他送500两去，就说是赏的。老奴送去了，云姑娘不收，还让老奴吃了闭门羹。这么清高，还给太后卖命。临时磨坊是什么地方？林婉如的批文真是金兆尹批的？应该是。金兆尹大人是林家举荐，才做了京官，那批文正是金兆尹大人批的。林氏举荐的人又怎样？科举在即，敢在我眼皮子底下胡闹？那林氏磨坊不过是林家打着太后的旗号敛财的工具。你派人去敲打敲打林家。科举在即，囤积文房四宝是重罪。哎，还有，你去想办法把云清旭引到府上，我要亲自验一验，他到底是不是太后派来的奸细。姑娘可是来看画的？我是来找活的。哦，那姑娘可是会描摹？会一些。既如此，那姑娘就请先试试吧。请。画好了。妾身开画坊10余载，从未见过姑娘如此手笔，颇有大家风范。老板娘过奖了，我不过是跟着哥哥从小学了一些，帮着家里糊口罢了。姑娘谦虚了，我这边正好有个差事，十分配你。事成之后，我给你50两。是什么差事？去摄政王府画画。什么？姑娘，你别犹豫了。我发过誓，再也不踏进摄政王府半步。可是兄长科举在即，林氏又如此跋扈。别想啦，你若肯答应我，事成之后我给你100两，可好？好。这条甬道，上辈子我走了整整10年，都走不到前院去。没想到再踏进来，却是这种感觉。我还当真你和林府和太后没有关系。王爷，这是……他是本王新找的画师。王爷这是要效仿竹林七贤，将宴会的场景画下来，当做佳作？不是，他只画本王。哦，这倒稀奇。开始吧。上一世，因为渊儿从来看不到父亲，所以画了一幅他的画像。没想到这辈子还是摆脱不了给他作画的命运。美女画好了。王爷，
姑娘真是好画技，没想到年纪轻轻就能将人像画得如此像。画作上王爷的眼角还有一丝杀伐之气，难得啊。本王不喜欢，本王不喜欢。敢问王爷，为何不喜欢？本王从未听说过，天底下哪个画师在做肖像画的时候，连参照人都不看一眼。云清旭，你想着谁画的本王啊？王爷，今天大家兴致寥寥，不如来射箭如何？居然还敢在本王的眼皮子底下偏袒！好啊。听说从鹤剑法，京城无人能敌，不如我们玩个刺激的。王爷请讲。京城这些圆形靶子实在无聊，不如这样，你过去，你们让他站在靶子下面，往他头顶放一支铃，100米之外，本王和从鹤比赛，谁能射中离正中心且不漏半点汁水，谁胜。本王不信，你林家人看着自己安排的奸细被当场射死，没有一点情绪。你不必害怕，我从不乱伤人。这镯子给你，价值100两银子。早知道我们这种人命薄比肩，居然如此轻贱吗？世子可真是仁义心肠，他这种人，就是想要男人的怜惜。世子你可不要上了他的当啊！王爷说笑了。世子赏的东西还不快拿起来！多谢世子。拿了赏子还愣着干什么？拿着你那幅画，给本王站过去。这是怎么回事？怎么会有火光？这是……王爷，不好了！刚刚线人来报，云姑娘就是您一直寻找的恩人。那他怎会从未提起过此事？难道死了你才来告诉我？不！不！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？那些记忆，那些画面，云清虚压根不是太后派来的奸细，是我找了10几年的救命恩人，而我还如此待他。王爷，我来你府上是来热闹的，不是来草菅人命的。他看我的眼神，和刚才记忆的眼神一模一样，难怪他如此恨我。这点伤和上辈子所受的痛苦比起来，又算得了什么？把他送到我府里去，传太医。姑娘还是疗伤要紧。王爷这是什么意思？本王也是为你好，你伤成这样，需要静养。王爷是后悔刚才那一剑，没有把民女当场杀掉吗？本王，你堂堂摄政王，要什么没有？为何非要民女这条贱命？今日之事是一场意外，我自会补偿。意外？你扪心自问，刚才真的是意外吗？是，
我贱命一条，死不足惜，谁让我们无权无势？不要再说了。王爷，门房来报说云姑娘的兄长现在就在王府门口，听闻云姑娘受伤，闹着要将云姑娘带走。让她进来吧。哎，杏儿，你没事吧？杏儿，你没事吧？玄烨，畜生！不是说只要我离开，你就能保他们一命吗？还是死了，我杀了你！当年救我的是他，对吗？我真恨呐！当年我妹妹救你的时候，我为什么没有阻拦？就因为救了你，我们全村431口人全部被屠戮。对不起，我只当他是太后派来勾引我的人，所以才一直冷漠。太后杀了我们全村，我妹妹怎么可能是太后的人？王子，等等，府中有太医，他伤成这样，需要救治调养。要调养，我们也是会自家调养，怎么可能还待在你王府里？罢了，现在坚持只会让他更加恨我。既然云姑娘不想在王府休养，王爷就不要强人所难了。我林府的马车软和些，不如让林某送您回去。不必，我们走。还疼吗？不疼。我怎么劝你，你都不听。你看，都卧病在床数天了，也不见好转。我知道错了，我再也不去了。我怎么说你呢？云姑娘，谁啊？怎么又是你？云居人，我今日是来送银子的。摄政王府的东西，我们一概不收。你请回吧。云姑娘，云姑娘，这钱可是太后娘娘赏的。太后娘娘，兄长，放他进来吧。太后娘娘为什么要给民女赏赐？摄政王府王妃之位空悬多年，太后娘娘看中所作之画，想拿这幅画给王爷寻妃呢。既然对摄政王寻妃有意，又是太后赏赐，这钱我们就收下了。赵管家，辛苦你多跑一趟。云姑娘，这就是折煞老奴了。您这肩膀上的伤还没好全呢，我们给您送来的药和补品，您又全退回去了。您和王爷有救，我们多跑一趟，又算得了什么呢？我这样的人，怎么敢和王府搭上关系？您这话以后可不要再提了。你能这样想，就最好了。王爷，银子已经送去了。他怎么说的？云姑娘只说谢太后娘娘的赏。他可曾提起过我？云姑娘说，此生不愿入王府侯门半步，只想过安稳一生。好吧，你下去吧。林清虚，我知道我愧对你，愧对我们的孩子，给我一次弥补你的机会，可以吗？王爷，云姑娘出门了。本王知道了。
一早就给你备好了。您家生意真好，好香啊！过几日就要科举了，兄长最喜欢吃烧鹅，买回去给他解解馋。小心，不要紧。放水洗洗就好了。咦，这还有，来，这还有呢。小世子，你没事吧？我们以为你跑丢了。你家小少爷没有事，只不过不小心把李老爷的烧鹅弄翻了。多谢姑娘照看，我们是侯府林家的家眷。对了，大恩不言谢，这令牌你拿着，到时候我们侯府一定上门感谢姑娘。走吧，小世子。拿去吧。多谢姑娘。侯府林家就是林婉如的家族。哟，李公子许久没来我们小店了，今日想吃点什么？怡红院的春姑娘要吃你们家的烧鹅，本公子怜香惜玉，亲自过来买。李公子实在是不巧，店里的最后一只烧鹅被这位姑娘买走了。姑娘，听说最后一只烧鹅被你买走了？是我买的。姑娘能不能让给我？我定有酬谢。不巧，刚刚那一只我给别人了。你耍我？哎，姑娘既然不识趣的话，那我吃不了城东的这顿佳肴，那我偶尔换换野味也不是不可以的嘛。光天化日之下，你想干什么？有意思。哎，稍等一下，店里还有烧鸡的。狗奴才，居然赶坏本公子的好事儿！林姑娘，名字听着倒挺多情，也不知道你是不是和本人一样多情啊？放开我！放开我！放开！你居然敢打我！你真是狗胆碰铁盒！不要打了！不要打了！哪只手拧着它，我现在就给你拧断！我错了！放开我！吃了雄心豹子胆了，光天化日之下调戏良家女子，狗东西！你知不知道爷爷我是谁？摄政王府，姑娘，我错了，我不知道你是王府的人，我知道了，给我100个胆子我也不改啊！姑娘饶命啊！现在知道晚了。来人，将他带回去。大人饶命啊！本王要你知道，什么人动不得。大人饶命啊！大人，你没事吧？前几天还要拿剑射死我，现在又是这副模样。无妨，他没伤到我。我有样东西给你。诸子讲集，你总要看一看吧。诸子讲集，这是朱大家讲义稿。朱大家是此次科举的主考官，如此重要的东西，他为什么会给我？为什么？为了弥补上辈子的冷漠，为了弥补我们小小年纪因病早逝的孩子，为了我亏欠你太多太多，你就当是为了那日在靶场的赔礼吧。我竟一直不知道，王爷是个恩怨分明的好人。多谢王爷，这份诸子讲集我就收下了。从今往后，王爷也不欠我什么了，也不用叫人日日上门送东西了。我与王爷两不相欠，就此别过。玄逸这一世怎么了？不似从前冷酷无情，
反而有些……你还去想他干什么？反正今后再也不会跟他有什么瓜葛。都把谢礼给拿好了。原来是云姑娘，云姑娘，我遵循我家老太君之命，特来感谢你的。感谢我？谢您刚才在路上救了我们林府唯一的嫡孙啊！你是侯府林家人？不错。不送。哎，云姑娘可是对我林府有什么误会？为何避如蛇蝎？你们家是否有位叫林婉如的小姐？是啊，婉如是我大哥的女儿。怎么，云姑娘和婉如相识？林小姐名门嫡女，我等平民小辈不求相识，我也不求林府报答，只求世子回去劝劝林小姐，放我们天下寒门学子一条活路。婉如从小丧父丧母，但最是乖巧懂事，怎么会扯上什么寒门活路呢？世子不知道，他垄断京城毛笔生意，砸别人摊子的事吗？我确实不知。那世子回去问问便知，慢走不送。什么？云姑娘说婉如囤积文房四宝？京兆尹府已经把林氏商铺的经营权都拿回去了，只不过是一些钱财罢了。我们侯府还不缺这笔钱填亏空，毕竟婉如这样做也是为了林家。但孩儿以为，此事如果不罚，恐怕会有人说我们林府家风不严。好啦，宫里人说太后娘娘有意赐婚摄政王府，她不日就要出阁了。婉如要嫁给玄义做王妃？你与摄政王私交不错，他都要与你侄女成婚了，你的婚姻大事也要上心。孩儿全凭母亲大人做主。我看你对云姑娘有意，她又对我家有恩，不如就让她先嫁与你做妾吧。侯府还是需要一位门楣高的女子当你的正妻。母亲，云姑娘对我成见颇深，都不肯见我。无妨，3日后朱大家在我府上举办诗社，到时候你请云家兄妹过来即可。多谢母亲。好啊，云清旭，不但搞砸了我的生意，还敢狐媚蛊惑我小叔。你休想嫁入我林家，你等着看吧。等我当上摄政王妃，让你求生不得，求死不能。哼！王爷，世子送来拜帖，今日端午佳节，朱大家在林府举办诗会，邀请您赏脸。不去。听说林世子也请了云家兄妹，王爷不是苦于见不到云姑娘吗？这倒是个好机会呀。不过，本王已经10年没有过端午了。上次过端午还是我母妃去世那一晚。10年前端午夜，太后派人刺杀我母妃。我母妃临死前将我托付给一个宫女，后面那位宫女也被派出的刺客杀害，而我因为云清旭相救才逃过一劫。所以王爷这么多年来一直在寻找云姑娘的下落。太后为了灭口，让人屠了整个云家庄。如今我还当云清旭是太后派来的间谍，几番羞辱他。本王实在是亏欠他太多了。王爷这么多年来
从一个不受宠的皇子，靠着军功厮杀到现在这个地位，实属不易。不怪您误会了云姑娘，实在是朝堂之上明枪暗箭太多，我们不得不防啊。等云姑娘慢慢知道这些，她会体谅您的。但愿吧。将这幅画妥善保管起来，小心明火，切记不能让它再被烧掉一回了。诺。王爷，今天是该进宫的日子了。好。皇上，哀家听闻近日你一直在民间找一位女子，长娘的事情怎么被他发现了？皇上，你已经10岁了，哀家不想你整日将心思耗费在这些小事上，只有让摄政王将权交给你，你才有能力保护我们孤儿寡母。确实是该给爹找个媳妇儿了，可是找了这么长时间，娘现在到底在哪里呢？哀家打算给摄政王指婚，让我的侄女林婉如给他做摄政王正妃。正妃？不行不行。为什么不行？当然是因为爹爹的正妻只能是我娘亲了。皇上是担心摄政王会看不上婉如，哀家已经打算把婉如收作义女，赐郡主之位。儿臣只是觉得摄政王现下并无意愿。皇帝，你糊涂啊！摄政王一日不成婚，这朝廷还会一直把控在他的手上。哀家心意已决，等下就下旨赐婚。臣不可能娶林婉如。御书房无诏不得入啊！摄政王，你竟敢带武器接见，你好大的胆子！臣不敢，恕臣冒昧。不过，臣绝不能与林家联姻。王爷是觉得哀家将侄女嫁给你，还委屈你了？臣不敢，只是臣应遵先皇旨意，不能娶林婉如。先皇什么旨意？防止外戚专权。玄一，你放肆！真没想到朱大家会请我这般寒门学子入舍，真是难得。此次宴会男女分席，兄长尽可与才子们谈诗作赋，我去女客那边。好，好，好，注意安全。婉如小姐真是好福气，可嫁给摄政王为妃，还是太后亲自下旨。太后娘娘还将林小姐收为义女，封为郡主。这门亲事上达天听，这种荣幸之事，可是我们做梦都做梦不到的。摄政王，太后家族林氏在朝中并无要职，林氏子也只有一个世袭的侯爵之位，怎么能谈得上是外戚专权呢？臣已答应先皇，绝不与林家联姻。如若食言，我手下数十万玄家军也不能答应。臣意愿已表明，臣告辞。太后娘娘，那这赐婚的圣旨还下吗？站住！我让你站住！你怎么在这儿？林小姐为何来此？我就是为何。这是我林府的庭院，我可是被文坛朱大家邀请过来赴宴的。林小姐怎知我不是呢？笑话！你兄长一无出身，二无功名，朱大家乃是当代读书人之首，怎么会邀请你们这样的人？朱大家为人清廉谦逊，不在意门第。我知道了，定是你这个妖精狐媚了我小叔，
想着发哄骗我小叔带你进来。站住！你当这里是菜市场呢？想来就来，想走就走。我无意与你们为敌，你们到底想怎样？想怎样？你偷闯我家私宅，我没报官抓你，已经是我心存善念。但是你在我家还敢顶撞我，这我就忍不了了。让他给我跪下！住手！快放开他！云姑娘，你真的还是来了，没事吧？多谢世子相救，我没事。看看你们举手投足之间，哪还有半分高门贵女的样子？我都替你们的父母兄长感到害臊。小叔如此偏袒一个下等人，小心让全京城贵女们都对你寒了心。放肆！谁准你对尊长如此说话？好啊，既然小叔被这个妖孽魅惑的没有理智，处处针对侄女，那就不要怪侄女不顾纲常伦理了。我现在是太后亲封的郡主，小叔就不顾尊卑了吗？你真是不可理喻！我说现在圣旨还没下呢，就说你现在忤逆尊长的行为，哪有一点郡主的样子？既然小叔偏要护着你，那我便放你进来。等会儿太后下旨赐婚我和摄政王，今天我便让你看看，什么叫做云母有皮。今日老朽举办春日诗宴，以对联为题。老朽拿出了珍藏多年的藏品为彩头啊，愿诸位尽兴啊！朱大家珍藏多年的藏品，肯定是好东西呀。其实不拿彩头，要是文采能被朱大家赏识，就算是人生无憾了。我先来。原是沁柔郡主，哈哈，听闻沁柔郡主诗词绘画无一不精啊，今日老朽有耳福了。各位，今日我听闻席间有2位姓云的兄妹，家境贫寒，想要嫁给我小叔上位，不知是哪一位啊？你这个混账！想要扒上我林家这艘大船，也得看自己有没有本事。今日我也不为难你，我出3幅上联，你若对出下联，便算你过了。这里是1万两，够你兄妹花上千年都花不完。要是我对不上你，那就乖乖离开京城。你们这种寒门，永远不要再出现。哼，你简直就是欺人太甚！好，我答应你，但是我不要你的银子。那你要什么？我要你跪下，给被你侮辱的寒门学子道歉。这么多人看着，成何体统？你放开我！你就别做梦了，我就不信你能对得出来我出的对子。画上荷花，合上画。好。哎呀，沁柔郡主脾气有些刚烈，但是对子却出得极好。此对联以花字为中，画上荷与合上画的音节错了，不错。嘿嘿嘿。第2句，花深深，柳阴阴，听别院笙歌，且凉凉去。第3句，衣带不同时，问如此江山，龙盘卧虎，几时客？好，好。这可是我花万两买来的绝句，你等着被赶出京城！云清虚。林小姐的第1句，画上荷花，合上画，我对的是书林汉帖，翰林书。怎么会？好，精彩啊！王爷是直接去侯府啊？回府换件衣服。我这副盔甲进了许多血，有杀伐之气，我怕他看到不喜欢。老奴从未发现王爷如此在意一个人的感受。快走，别耽误了时辰。诺。
第二句，我对的是：月浅浅，风减减，数高楼更古，好缓缓归。好一个数高楼更古，好缓缓归。怎么回事？她不过是一个乡下穷举子的妹妹，怎么能对得上我出的对子？至于第三句，清虚，今天哥哥教你如何对对子，好不好？好。天对地，事对家，落日对流霞。天对地，事对家，落日对流霞。先生忆流玉，有长流天地。月白风清，一草堂。好，精彩，精彩呀！老兄许久未看到如此精彩的场面了。林小姐，您出的题目我全都对上了，现在还请林小姐兑现自己的承诺。不过是1万两而已，我们林家还输得起。林小姐莫不是记差了？我们的赌约是，您可是要跪下，给全天下的寒门学子赔礼道歉。你做梦！我堂堂千金之躯，岂能跪你这样低？你做梦！我堂堂千金之躯，岂能跪你这样低贱之人？林家这位嫡女以前颇有贤名，现在怎么这样？对呀，林家还是书香门第，怎么教育出来的女儿打赌输了还耍赖的？都给我闭嘴！等我圣旨一下，我就是摄政王妃，你们胆敢议论我，我就把你们一个一个穷酸都抓起来！林婉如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小叔莫须多言，你还教训不了摄政王的王妃。圣旨一刻未下，我就一刻是你小叔，我就有权利教训你。圣旨到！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林氏嫡女林婉如，秀外慧中，品貌端庄，今日册封为沁柔郡主，钦此。怎么回事？居然没有赐婚！公公，这圣旨没有出什么错吗？郡主，这可是圣旨，能有什么错？公公，你好好看看，就没有赐婚什么的吗？郡主，圣旨您接了，自己好好看。咱家还得回宫里伺候太后娘娘，忙着呢。上一世，林婉如和玄逸也是太后皇帝赐婚，怎么这一次？是不是你这个贱人搞的鬼？哼，就连摄政王都嫌弃，与我妹妹当本王是死？你当本王是死的吗？参见摄政王。你们在干什么？是郡主提议的对诗的。对诗而已，怎么还动起手来？郡主和民女打赌，如果民女对不上来对子，就要将民女和兄长赶出京城；如果民女能对上来，郡主就要下跪认错。郡主输了，郡主还是早些兑现承诺的好，不然你这个郡主的名头，本王随时可以给你拿掉。王爷，您偏心，明明是您清虚设局害我出城，你怎么还帮着他呢？信口雌黄，对诗的点是你提的，怎么到了现在成了云姑娘设局了呢？王爷，实在不是我不允谢诺言，而是我不日就要同王爷成婚，我如果给他跪下，岂不是也辱了王爷的面子？郡主，你说什么我怎么听不懂？我和你何时有过婚约？王爷，太后娘娘昨日告诉臣女将要赐婚，您难道不知道吗？太后从未赐婚，况且本王不同意。就算太后赐婚，也根本不作数。王爷，婚姻大事岂非儿戏，请王爷三思。本王虽与你有些私交，
可是让我跟太后娘家联，玄义恐怕是高攀不起。你，况且本王现下已有心爱之人，郡主还是早些兑现承诺的好。云姑娘，诗才惊艳，赏。云姑娘，你拿了赏赐再走啊！云姑娘，这不可能，明明他还是厌弃我如敝履，怎么可能会喜欢我？云姑娘，姑娘，王爷怎么可能会厌弃您呢？就连您给王爷做的肖像画，王爷都让老奴妥善保管，还说别让画再被烧了。你说什么？他说不让画再被烧了。是啊，这老奴也纳闷呢。这幅画好好的一直在王爷书房里挂着，连半点火星子都没见过，怎么会被烧呢？所以你也是重生之人？他居然是重活了一世，我只以为他躲我是因为我夺他清白，原来他什么都记得，怪不得如此恨我。阿旭，不要叫我阿旭！既然王爷和我一样重活两世，那就应该清楚，你我之间是血海深仇，无法化解。上一世辜负我和渊儿，害死了我哥哥，现在你又在这惺惺作态什么？我并没有伤害你哥哥，我只是让他离开京城而已。直到那一日，我从你的画里面看到那些可怕的记忆，我才知道你才是我的救命恩人，更不知道上辈子我们还有过一个孩子。我一直以为你是太后派来的细作，所以才忽略了你跟我们的孩子。直到你兄长听闻你的死讯，赶往京城，我才知道我错的有多离谱。阿旭，我一直想要一个机会，去弥补你，弥补你的家人，弥补我们的孩子。弥补？王爷，你是不是忘了，我们的孩子已经被你一碗逆子汤打掉了？老天怜悯，让我重活一世。美女只愿你和我再无瓜葛。放开我！我求你了！放开我！我求求你！放开我！我求求你！我求求你，给我一个机会好不好？除非你死。好，如果我的命可以抵消你的恨，我甘愿一死。这下是为了我家人和哥哥，上辈子无缘无故因你惨死，不但玷污他清白，还把他接进王府折磨。我要杀了你！这一下是为了两世因你而死的我们的孩子。不要再生再做娘的孩子。清旭，你这是要给他赔命不成？云姑娘不可啊！王爷是国之栋梁，是要领兵打仗、保家卫国的。退下，王爷。最后一下，娘来陪你了，是为了……算了，从今往后，你我再无瓜葛。王爷，
快传御医！听闻摄政王已经3日不上朝了，怕是上次伤得有些重。他与我家有愧，但毕竟他是一人之下、万人之上的摄政王，自此还是少沾惹的好。哥，从来都是麻烦事来找我们。上次诗会，我仿佛看到林公子与你有情。千雪，你也是该嫁人的年龄了。想不到这云姑娘不但心肠好，救了你侄子，还有如此之才。作为女子，实属不易呀。云姑娘的兄长也才华出众，就连朱大家都说今年科举必能中榜。到时候，云姑娘也算是官家女子了。不过，云姑娘与其兄长那日突然离席，摄政王也于那日遇刺，总感觉有些奇怪。不要去想那些了，摄政王已然退了婉如的婚事，我们林家和他也没有什么必要的交道要打，还是先想想你自己的大事。我看云姑娘心思纯良，娴静有才，是个可以娶回家的贤内助。明日是个吉利的日子，孩儿想带着聘礼上门。好，去吧。是，王爷，您是顶天立地的英雄，何必为了儿女情长的事情，把自己弄成这样？阿虚，阿虚，我们云家虽然不是什么高门世家，却也不会将妹妹嫁给侯府为妾。我们攀不上侯府的高枝，世子请回吧。云兄，不是，云兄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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走吧。上一世怀着身孕被困在王府里面，科举那天也没办法送兄长一程，重回一世也能看到兄长当众。好了，我差不多该出发了。哥，你别急呀，我再检查下有没有疏忽遗漏的。听说贡院的考官一个个都是冷面无情之人，我得检查一下。我给兄长准备的衣物棉被都没有任何文字书籍，没什么问题了。来，我跟你说啊，等到了地方不必急着下车。天气虽热，但早晨露昼，切莫受凉了，知道吗？好。科举考试一共要考3日，3日之后妹妹前来接你。清旭，不用担心，成败在此一举。哥，愿你金榜题名。走了。了事的遗憾，今朝一定是能一块弥补的吧。太后娘娘，摄政王当众解除与我的婚约，这不但是欺辱了我，不当林家是回事，这还不给您颜面呀。上辈子娘说林氏温婉贤惠，怎么现在看是个杜甫模样？还好爹解除了与他的婚约，要不然娶进门以后为难娘怎么办？这个玄义真是越发放肆了，拒绝赐婚也就罢了，还敢侮辱林家。太后娘娘，臣女被当众取消婚约，怕是这辈子都嫁不出去了。你放心，林家是我娘家，我不会遇事不管的。这事总要有个说法，只是现在和摄政王撕破脸，对哀家没有好处。皇帝的根基也不稳定，说起来，科举的日子马上就要到了，选拔人才是国家大事，皇帝也得用心。儿臣知道，儿臣已经打算科举最后一日，亲自去巡查考场了。臣女陪皇上一起去。好啊，哀家不方便露面，你就陪着皇帝去吧。谢太后，谢皇上。
收卷。收卷期间不能言谈，不能动作，不许执笔，更不许左顾右盼。此次试题虽然生僻难测，但是也在四书五经范围之内。策论更是熟悉的务农虫害的解决方式，苦读12年，终于要有一个结果了。哎，这是什么？好啊！你居然敢在宫院行舞弊之事，江南闻风轻盛，怎么除了你这个卑鄙下作之徒？这不是我的东西啊！本官亲眼看到，从你身上掉下来的。大人明鉴，这纸团莫名其妙出现在学生的案桌上，小人尚未打开，谈何作弊呀？怎么回事？钟声一响，宫院门开，这不是100年来的规矩吗？今日怎么迟迟不开？你忘了？18年前也是如此。那年有个考生敢在天子脚下皇城贡院作弊，被当场抓获，直接送进大牢了。你的意思是，今年又有考生作弊？8九不离10了。你还觉得本官诬陷你不成？长期作废！来人，科举作弊，给我带下去，后主考官发落。是，大人，小人冤枉。大人，走。大人，小人冤枉。大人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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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哥，大人，冤枉啊！大人，快看，科举作弊竟然被压出来了，好大的胆子！哥，你们放开他！哥，放开他！现在知道后悔了？放开他！大人们都在里面等着呢。好文，好字，可惜却是抄来的。回禀朱大人，此子说舞弊是冤，可是纸团上的字迹确实是他。人赃并获，你还有什么好争辩的？这怎么可能？哎，老夫是万万没想到，居然是你作弊！学生见过诸事，舞弊之事，实是冤枉啊！是否误会？待会儿审讯之后，自有决断。皇上驾到！你们在干什么？回禀皇上，有个姓云的举子作弊，我们正在核实。你姓云？回陛下，草民是姓云。上辈子我未见过啾啾，但是听娘亲说啾啾才华横溢，中了进士，肯定不是科举舞弊之辈。哼，原来是你，郡主认得他。若是旁人，作弊之事还有回旋的余地；可若是他作弊，那一定是真的。郡主何出此言？诸位有所不知，这位云公子月前还是个身无分文、沦落破相的穷书生，现在摇身一变，竟成了京城的贵客。林姑娘，现在宫院封锁，考生和家人们都在等着。你与云举人之间的恩怨，没必要宣之于众吧？哦，我不知道我朝选拔人才不看人品。他妹妹意外救了我弟弟，邀功自傲，不仅多次上我家索要财物，甚至还想将他妹妹嫁入侯府。这等顺杆子往上爬的小人，什么事做不出来？
如今科举舞弊暂且不说，如果将来做了官，只怕要变成搜刮民脂民膏的奸臣。住嘴！云姑娘，这是怎么了？宫院的人说我兄长舞弊，可我兄长不可能舞弊抄袭，这其中定有误会。这该如何？陛下办案，不许进！这么热的天儿，都等了1天了，几百年的规矩了，偏偏因为个作弊搞这次，就改个规矩。作弊砍头了就是，何苦浪费大家的时间？宫门门口禁止喧哗。你们想好，真以为我不敢抗令？不许污蔑我妹妹！你身为官家小姐，在人面前随意污蔑别人，你是要害死我妹妹吗？如果你有证据，我们去应天府对簿公堂，我可以给你辨是非。大胆！你不过是个不入流的举子，连官身都没有，岂容你在这里胡言乱语？你再说一遍试试！我再说10遍也一样。你不过是投胎一个好人家罢了，即使破会不堪，就连摄政王都看不上你，当众给你解除婚约，就跟一双破鞋一样，随意叫人践踏。今天让你看一看，得罪我是一个什么样的下场！来人，给我剁掉他的右手！您的身体不好了，不好了！云居然在考场舞弊被抓了。事不宜迟，我们备马去。诺。王爷，有何迷幻呢？王爷，王爷，给我剁掉他的右手！不可！陛下，如意不受刑，此子是否作弊还未查清楚，其中真有误会，他还能参加下一组科举。如果砍了右手，如何参加科举？寒门学子一路走来不容易啊！如果斩断了他最后的希望，只怕会让天下寒门子弟都会寒心呐。不错，郡主息怒，他不过是一介贫寒书生，不值当你费如此大的精力跟他置气。今日之事不能算了。云清川这贼子的手，我今天非剁下来不可。沁柔郡主的意思是，现在连朕的话都不管用了吗？臣女不敢，臣女只是宁愿不要荣华富贵，不要名利权势，臣女只想让世上所有贪赃奸佞之徒得到他们应有的报应。陛下不忍心断了他的右手，那便命人打他20大板，警示天下吧。他这书生体格，如何能承受得住20大板？祝大家今日一直袒护他，难道是因为您是今日的主考官，科举舞弊被查，您害怕颜面尽失吗？还是因为您跟云清川兄妹之间有什么见不得人的交？郡主，不用污蔑老夫。既如此，那就打吧。打板子了，20把人下去，人不死也得废喽。哟，你还不知道？你那个进士哥哥居然敢闯摄政王府，早被打得鲜血淋漓死了。我一世都改变不了这个结局，我不能让哥哥的悲剧再发生一次。让我进去，让我进去！陛下办案，不许进！官爷，我哥哥还在里面，求求你让我过去，让我求求情好吗？求你了！他冤枉！快走，这里不是你该来的地方。我不能再让你出事，我一定能够保住你。什么人在堂下阻碍行刑？
真是找死在一起了。嘿呦，本君主当是谁呢？原来是你呀！回皇上，这就是这位举子那个妹妹。明白的知道是兄妹关系好，不知道的还以为你们之间有什么龌龊。你瞪我也无所谓。今日皇帝在此，定会替天行道。云清虚？什么？你叫云清虚？皇上，你怎么能让如此贱民看见您九五之尊呢？还愣着干嘛？还不赶紧将闲杂人等拖走！继续打！云清虚，你在想什么？那可是皇帝，怎么可能是冤枉？刚才看的不真切，是不是娘啊？有皇上，代父受过，今日只求代兄受难。你若今日非要见血，就打死我吧！还啰嗦有什么用？既然不走，那就一起继续打。不可！这声音就是我的娘亲。皇帝陛下，可这居然和月亮如此相似。太后驾到！不行，现在不能暴露娘的身份，要不然太后一定会置娘于死罪。这是怎么回事啊？回母后，儿臣在巡视科举的时候，听闻有舞弊之事发生，现下误会已经解除，将儿放人。太后娘娘，云氏舞弊证据确凿，正要行刑呢。到底怎么回事？你们二人一个说要放人，一个说要行刑。这，朱爱卿，你来说。回禀太后，云清川舞弊一事确有证据。那还有什么好说的？打死便是。不要不要！这个是谁？回禀太后娘娘，这是舞弊之人的家属，硬闯进来，想要蒙骗皇帝。御前无状，硬闯贡院。来人，先打他20板子，以儆效尤。至于这位寒门，若你的家眷能挨住这20大板，那哀家今日便放了你。待科考舞弊之案水落石出，再听从发落。可若他扛不住这20大板，那你们兄妹二人今日就要被打死在这里。不可啊，母后！皇帝被蒙蔽，如若再求情，哀家现在就打死他们兄妹。继续。哥！吃吃！娘，月儿现在帮不了你。林清虚啊，林清虚，你害我跟摄政王解除婚约，成了满京城的笑柄。你今天得死在这里，能消我心头之恨。启禀太后，人已经晕过去了。把他弄醒，继续。不要！皇帝，你今天到底怎么了？儿臣只是觉得他护兄长心切，小惩大戒即可。你作为一个帝王，怎么可以如此软弱？用盐水泼醒他。遵命。继续，给我打完这20大板。住手！我看谁敢动！爹爹来了。王爷，这是什么意思？我竟不知道云氏犯了什么大罪，惹得太后如此生气，竟要上那么大的刑罚。他兄长科考舞弊，他自作主张，
替兄受罚。所有事情都未盖棺定论，太后就下此处罚，难道不怕读书人心寒吗？人证物证俱在，王爷还有什么话好说？本王判案多年，臣有信心给袁家兄妹一个清白。太后你敢不敢跟微臣讨个赌？赌什么？就赌臣是不是不日就能找到爹的真相。如果我找到了，还请太后放我兄妹。若你输了呢？绝不可能。既然王爷如此有决心，那哀家就静候佳音。皇帝，随哀家回宫。快请大夫！大人仁义，请大人相信民女的兄长，他绝不是那等抄袭作弊之徒。大人，你一定要相信我兄长。你兄长是否清白，自有证据帮你说话。老夫不会因为你的2句话而心软，但也不会将黑的说成是白的。无论最后结果如何，你兄长此次科举算是废了。一旦开始审问，没有半个月的时间，难以结束。老夫知你们兄妹相依为命，给你们半炷香时间，有什么话就赶紧交代吧。非常人情，如果此次难以伸冤，阿雪就找个普通人家嫁了吧，再也不要牵扯到纠缠之中。我不嫁人。天热了，夜里早点睡。春夏之际，需要当心，不要着离。云公子，别逼我们动粗。我一定会救你出来的，哥。放心，阿雪，相信我，我定帮你兄长洗脱冤屈。玉王爷，再无报答，兄长的事，民女自会想办法。王爷，你看，这云姑娘一点都不领情啊！该死，林家的人也没有说云家兄妹有摄政王撑腰啊！此事定是有人买通了考察院的考官，你去查个水落石出。诺。清旭，可是遇到什么难事？夜深外面凉，有什么事进来慢慢说。云姑娘，世子，这枚令牌是当初救下小世子时林府赠给我的。当时林府承诺，如果有难事，尽管向侯府开口。后面送的衣衫首饰、金银禅院这些东西，我们都可以退给侯府，只求侯府能看在令牌的面子上，救兄长一命。有事便说就是。你跪我做什么？我哪里受得起啊？你快起来。怎么了？没事。来。云姑娘，不是我不救你兄长，而是武备案已经上达天听。即使我是侯府世子，也无可奈何。世子，此事主要是郡主和太后。这不可能，这绝对不可能。婉柔的性子我是知道的，她并未有害人之心，这其中定是有什么误会。误会？一切都是民女亲眼所见，亲耳所听。民女都已经被打成这样了，这当中还有什么误会？世子，是不是郡主挑唆都不重要，重要的是，民女相信我的兄长绝不会作弊。求您帮忙，为兄长洗刷冤屈。只要救出兄长，民女什么都愿意做。回禀王爷，上次您让我调查考试院的事情，这几天有了眉目。什么眉目？明面上考试院的人都规规矩矩的，但还是老奴查到，
上次姓严的那位考官是林家推举上去的。带过来，好好审问，一定要让这些人知道，惹到本王会是什么下场。我打点买通了这边的狱卒，他们可以让你看看兄长。多谢世子。跟我走吧。哥，旭儿，你怎么来了？阿旭，有话尽快交代，长话短说。哥，你怎么样了？你身上的伤还疼吗？我一切都好，旭儿不用担心。世子，可不可以麻烦你给我兄长请个大夫？你放心，我已经打点好了。临死之前，能再见到旭儿一面，多亏世子相助，世子大恩，在下没齿难忘。云兄为人清正，从贺十分敬佩，可惜我不能还云兄以清白。云兄，我们还是讨论一下如何将你从这牢狱之中救出去吧。云兄如果定罪，1个月之后，另有数百名刚被判了刑的犯人会随你流放。在流放的途中，我可以安排你假死脱身，往后改名换姓的活着。我乃读书人，这种顶替埋名的做法，我不接受。云兄，君子能屈能伸啊！脸上被刺字，还要被砍断双手双脚，世子，这样屈辱苟活的日子，我不会过的。哥，活下去才有希望。不用劝我了，我意已决。今日时间不早了，我还有几句话要和旭儿私下交代。世子不如先在外面稍等片刻。好，你们兄妹二人难得见一面，多聊聊吧。旭儿，等料理完我的事，你就找个好人家嫁了吧。哥，你忘了吗？我已是残花败柳之身，哪里还会有人接纳我？旭儿，你不必如此自卑。男人哪里是可靠之人？如果你走不出这牢狱，我一个人活在这世上，活着还有什么意思？如果天要亡我兄妹，我就要把他们全部都拉下水，给你陪葬。玄逸，你真该死啊！快走吧。多谢世子这几日奔波，也辛苦您在外面等我这么久。不辛苦，走吧。哎呀！哎呀！啊！王爷饶命！我真的什么都不知道啊！看来你是不见棺材不落泪呀。老赵，把东西拿上来。你不过是个7品小官，近3个月居然添了3个院子，若不是收了他人钱财，哪来的钱买院子啊？那都是小人自己辛辛苦苦攒的。算了，本王也没有耐心听你说废话。王爷饶命！我错了，是郡主。你拒绝我帮你哥哥洗脱冤屈，反倒去求林从鹤。我的事情不劳王爷费心，民女只求王爷别将民女3刀2个洞捅死，民女就感激不尽。陷害你兄长的人已经找到了，需要你辨认一二，你去不去？我去。李生，你认识他？他是我兄长的同窗，和我兄长关系很亲近。难道说……云姑娘，我实在是对不起云兄啊！我只不过是收了几两银子，把云兄送我的一些诗书卖给了别人，可未曾想会害了云兄啊！他们搜集了你兄长的文章，描摹了自己，并买通了监考官，带入考场诬陷你兄长。他们是谁？云姑娘，我知道是谁。虽然那日找我买云兄诗书的时候说他是宫里的人，但我后来一想，她就是当初在街上砸你毛笔摊的姑娘带的婢女。如果我能想起是她的话，我绝对不会把云兄的东西卖给她。林婉如，
害我哥哥的是林婉如。受贿的考官也招了，是林府的小姐找的他。我认识他。他怎么办？他也不是故意为之，等给兄长做证之后，便放了他吧。多谢云姑娘，多谢云姑娘。走。我与林婉如并无深仇大恨，他为何要如此害我？恐怕是我的问题。他愿我抗旨不答应赐婚，觉得让他丢尽脸面，更觉得是你从中作梗。荒唐！我和你有什么关系？阿旭，你兄长的事情我替你解决，你能不能给我一次机会？就一次。好，我们现在就。母亲前些日子跟你说的事，你考虑的如何了？男子大了，总是要成家的。过2日找个由头将那云氏叫过来给我瞧瞧，如果不错，就给你定下了。母亲如果真的有兴趣见上一面的话，不如等着梅雨季过了，约在境外的庙里，显得重视。好，好，好，你有这个心思，母亲啊就放心了。到时候啊，我从我的嫁妆中取一对琉璃赤宝镯子。祖母且慢，只怕那云氏罪人之身，嫁不进我长春侯府了。你这话什么意思？林婉如，你虽是郡主，可到底还是小辈。难道你小叔我娶妻之事还要经过你的同意吗？你虽然被摄政王退了婚，名誉有损，但我长春侯府百年荣光还是能让你嫁出去的。小叔，侄女说的话是真是假，你比任何人都清楚。云清川科举舞弊，被当场抓获，太后下旨已经定罪量刑，不日就要被流放了。你这些天为了一个道德败坏的罪人来回奔波，我都看在眼里。可是现在事情摆在台面上，侄女也只能实话实说。果然是你从中作梗，内色无心，中间不变。小叔，你被云清旭给骗了，他跟他的兄长从根里就烂了。这种人，如果不是我，太后娘娘也绝对不会放过他们。林婉如，凡事留一线，你真以为自己有了郡主身份便实权在握了吗？你再执迷不悟，会有报应的。哼！哎呦！不好了，不好了，娘娘，不好了！聒噪什么？掌嘴！说吧，什么事儿，让你急成这样？娘娘，据境外的探子来报，说是云家兄妹就是当年逃走的那2个遗孤。什么？当年你不是告诉我处理得干干净净了吗？怎么还有人活着？娘娘，当年奴才想着不过是俩孩提，没有父母亲族，怕是也活不了几年。哎呦，奴才该死，奴才该死，奴才该死！该死有什么用？祸患是你埋下的，你自己去处理。要是被人发现了，我连你祖宗18代都从坟里挖出来。娘娘，这云清川现在关在大牢里，灭口倒是不难，可是那云清旭一直跟在摄政王身边，奴才没法子呀。先处理了哥哥，妹妹自然有法子。好嘞，娘娘，奴才为了避免夜长梦多，这就去大牢里解决了云清川。慢着啊！现在朝野上下都盯着他，你现在去杀了他，岂不是引火烧身？这件事我们肯定不能自己动手，请太后娘娘指点。我们不是有一个恨云氏兄妹入骨的庆柔郡主吗？奴才知道了。太后娘娘，云清旭那个贱人不但勾引摄政王，还勾引我小叔，
他罪该万死啊！婉如啊，你连自己都性命不保了，还想着攀扯别人呢？什么？你满手考官陷害云清川的事情已经被摄政王查了出来，他现在正带着证据往皇宫里来呢。太后娘娘，姑姑救救我！臣参见陛下，参见太后娘娘。起来吧，摄政王，今天是春闱放榜之日，也是你我约定之日。你当日夸下海口说，有证据证明舞弊案一定是冤案，云清川是被冤枉的，让皇帝和哀家等你到今日。证据呢？证据在此。多亏了王爷，民女才能找到真凶，还兄长清白。民女要告发庆柔郡主林婉如买通朝廷命官，找人模仿我兄长自己，诬陷我兄长舞弊。你空口白牙说郡主诬陷你，婉如贵为郡主，为何诬陷你一介平民？回太后，林婉如怀疑摄政王与其解除婚约一事与我有关，可民女与王爷并未有半点瓜葛，以后也不会有什么交集。阿旭，你……可林婉如就是靠着这一点怀疑，就要将兄长与民女赶尽杀绝，实在是天理不容，请陛下和太后娘娘做主。王爷为你和兄长的事情忙前忙后，险些连朝政都不顾了，你还在这里说毫无瓜葛？母后，这毕竟是摄政王的私事。好吧，哀家已经罚了你，既证明了你兄长无罪，那就把人放了吧。这场闹剧已经够久了。太后娘娘，你的意思是要包庇林婉如吗？我跟你说，太后娘娘的意思，郡主应该明白。依老奴看，太后是给你指了一条活路。可公公，这是假传圣旨啊，这可是死罪。郡主，你可要想清楚了，云清川一旦从牢里出来，一定会攀着摄政王的大腿往上爬，到时候要是成为了朝廷之中肱骨之臣，郡主，你觉得你这辈子还能有好日子过吗？郡主，快去吧。郡主，太后已经安排好了一切，时机可不等人呐。好，我这就去。王爷这话什么意思？太后只口不提林婉如的罪行，臣有些担心。王爷，审问犯人那是大理寺的差事，摄政王逼问哀家有什么用？待大理寺判决下来，林婉如自会伏法。王爷这是觉得哀家会偏私娘家人？臣不敢。哀家虽是婉如的姑母，更是天下人的太后。臣感念太后大义灭亲。娘娘，摄政王放心，此事由皇帝一手决定，哀家牵扯其中，不便做决断。多谢母后。既然云举人的舞弊罪名已消除，为了让天下寒门读书人心安，朕就下一道旨吧。云清绪听旨。举子云清川舞弊一案，已查验清楚，为奸人诬告陷害，蒙蔽视听，现解除其所有罪名。朕观其文章，风识华彩，实乃不可多得之才。经礼部推荐，特允其破格入大理寺，钦此。民女替兄长，多谢陛下，
多谢太后娘娘。娘，等了这么久，终于可以与你相认了。你看到纸条，什么都明白了。云姑娘，如果无事，就快去接云举子吧。多谢陛下。本来以为还会和太后有所纠缠，没想到她立马放了人。也许是渊儿从旁劝导，这次兄长之事，多谢王爷相助。从前是民女对王爷误会颇深，一切都因本王而起。阿旭无需多言，你我之间又何须掩饰呢？王爷，你笑什么？阿旭笑什么，本王就笑什么。阿旭，能不能就我兄长要紧。好。奇了怪了，怎么一天下2道圣旨？什么2道圣旨？王爷，小的不敢说谎，上一道圣旨也是一位姑娘来念的。我离得远，听得不准确，但是却是听到什么面上刺字、砍断手脚之类的。没事的，别担心。有人假传圣旨，欺骗云修，云修一身殉道。这个世界不是弱肉强食的世界，我们弱小牺牲掉尊严，整天朝你们跪拜，忏悔有什么用？活该是你们弱小，就活该去死是吗？我的月儿活该去死，我活该去死，我的哥哥活该去死，我幸亏就活该一生太平风云，是不是？阿旭，你别这样！别碰我！两世一来，谨小慎微，处处讨好。只为我和我的亲人有一条生路。为什么这么多人要我们死？神魔无限，天地不仁。阿旭，王爷，阿旭，云姑娘醒了，就说要见你。王爷，你还记得那块玉佩吗？救命之恩，日夜记挂。当时我为了救你，将你藏在家中衣柜里，追杀你的人为了灭口，将整个云家庄都灭了口，只剩下我和我的兄长。你离开的时候说，往后但有所求，只要我开口，你一定会答应。如今，你忘了吗？记忆中，云清川说他不忍看到阿旭痛苦，专门为此求药消除记忆。可这，你想起来了？太后为了掩盖当时屠杀云家庄的事，又要将我和兄长赶尽杀绝。我猜都能猜到，王爷，我没有其他要求，当年的救命之恩，
如今只想干一件事。你说，我要报仇。你兄长的事情是个意外，我们都低估了太后的决心。阿旭，我就算拼尽全力都会保护你，可是你要复仇，你要复谁的仇？林婉如，太后，所有逼死我兄长的人，都要他们付出代价。林婉如是一定会偿命的，可是阿旭，太后，先不说她背后有林家，朝中势力众多，她可是皇帝的生母啊！不是，你说什么？既然王爷怕了，我也没有什么好说的。天下之大，总会有和我同路的人。我怎么会怕？阿旭，他可是我的杀母仇人。原来王爷还记得，我以为王爷早已在巅峰之上，早已忘了是他杀了你母亲，图我云家庄之仇了。我答应你。多谢王爷，我替我兄长还有云家庄的人感谢你。但你不能擅自行动，一切要听我安排。那我们先从林婉如开始吧。怎么会这样呢？不过是一桩冤假错案，这是摄政王和太后的争夺，与我林家无干呐！你何故急成这样？母亲，你难道还不知道吗？不知是谁说，沁柔郡主假传圣旨，让寒门进士在牢狱中上吊明志。这种传闻已经传遍天下了。怎么会？母亲，这就是你骄纵他的后果。如今天下人都要林府要个说法，可婉如从小丧父，我作为叔父，岂能把她交出去？你姐姐也有她的苦衷。实在不行，你就去云家提亲吧。实在不行，你就去云家提亲吧。不成，上次提亲已经被拒了，现在去更没可能。怎么会？你上次去是让她做妾，这次是娶她做妻。啊？那心腹进门后，怎么和婉如相处啊？他上次被摄政王退婚，已经闹得我们林家没了脸面，这次更是闹得满城风雨。等你婚后啊，我随便指个家里提携的小官把她嫁了，也就不会存什么矛盾了。也行，这就有些对不起婉如了。她毕竟是我们家的女儿，你以后可是要撑起我林府门楣的人。这次让你娶云清绪也是不得已之举，等到风波过了，纳妾还是休妻都是你的自由。我既然要求娶云清绪，就一定要对她好的。好孩子，云姑娘听了你的话，肯定会被你的真心打动的。好啊，现在当我是一颗废弃，说什么一家人，其实算盘打得比谁都清楚。哼，我不能坐以待毙。公公，能不能再跟太后娘娘通报一声，就说我有要事相见？郡主，你就别在这儿等了。太后她老人家因为你假传旨意导致云举人自尽的事，气到头疼病都犯了，已经好几日都没能起床了，怎么还能见你啊？可是那圣旨明明是太后娘娘让我传的。大胆！你居然还敢诬陷太后娘娘！沁柔郡主，你有几个脑袋呀？臣女不敢。那就劳烦公公再跟太后娘娘说一声，就说我来请过安了。他终于走了。是，回禀娘娘，郡主这下真是弃子了。
他咎由自取，谁让他最开始选的人是摄政王？他一个林家人，居然还想嫁给摄政王？他不做棋子，谁做棋子？他活该。娘娘，早上奴才已经托人告知林夫人，让世子前去求娶云清旭了。现在知道云家庄秘密的，就只有她一人。一旦她嫁入林府，就掌握在我们自己的手上，这件事就无人可知了。知道这个秘密的人，都得死。哼。许是今日没人。云姑娘，你来干什么？我来提，我来祭奠云兄。祭奠？世子是不是忘了些什么？不知道云姑娘说的是什么？世子是不是忘了，你高门闺秀的侄女林婉如是害死我兄长的罪魁祸首？你是不是忘了，你那权势无边的姑母是……云姑娘，云姑娘再说下去就大不敬了。我知道婉如是这件事情的罪魁祸首，我作为叔父是来赔罪的，看有没有能够弥补云姑娘的方式。赔罪？我并没有看到林婉如，你林家连罪魁祸首都交不出，谈何弥补？今续我姨父欲聘你为正妻，来弥补。欺人太甚！你们林家放荡什么？你们林家刚刚害死了他哥哥，现在又来强娶妹妹，真当天理是死吗？我这不是强娶，我这不是在商量。摄政王，你怎么会在这里？世子，现在还看不出来吗？原来如此，原来你早就把心思放在了他身上。我说情绪为什么不嫁给我？原来是早就攀上了你摄政王府这高枝，只可惜我那侄女婉如眼瞎，没能看出你的心思。林婉如心思歹毒，不择手段。我是疯了还是傻了才会娶她那样的女人？你作为皇亲国戚摄政王，居然为了一介寒门带孝，摄政王你可真是威武能屈啊！怎么，寒门不是人？世子，不好了！世子，不好了！世子，宫里来人下旨，夺了婉如小姐郡主的封号，还把她押走了。老太太让世子赶快回府呢。知道了。宫里为什么将林婉如带走了？天怒人怨，读书人闹大了。那将她带进宫的目的是什么？太后还想保她？太后是想牺牲她，成全自己。林婉如落在我们手里，还有一线生机；落在太后手里，必死无疑。姑姑，您不能这样对我啊，姑姑！哦，现在想起是我侄女了。你残害读书人的时候，怎么不想想你姑姑就怎么面对天下人？姑姑，您知道云清川兄妹死不足惜，我只是帮你扫清他们呀，姑姑。放肆！太后娘娘什么时候针对过云家兄妹？罢了，你我姑侄一场，我也算待你不薄。可是你现在闯下弥天大祸，哀家不把你交出去，很难平息天下读书人的怨气。姑姑，太后娘娘，你不能放弃我呀！你放心，我不会把你交到摄政王手上，我会让大理寺的人处理你的事。不，姑姑，太后娘娘，我有一件事一定要告诉你，求您饶我一命。什么事？是皇帝的出身。什么？臣女知道，皇帝
并非是您的亲生。胡说八道！哀家10月怀胎，乃皇帝生母，这天下谁人不知？娘娘，郡主为了洗刷罪名，竟开始说胡话了。太后娘娘息怒。不是的，我是亲耳听到的，而且我知道您并非皇帝的娘亲。你是从何听来？当年我还小，您生下死胎之后，和我爹商量怎么狸猫换太子的时候，我就在窗下。而且我还知道，您非但不是皇帝的生母，我还知道皇帝还是从云家庄抱来的。既然你知道我这么大的秘密，那我肯定得好好照顾你。还有谁知道这件事啊？我知道这是天大的事，一直不敢说。饶了你！你知道我这么大一个秘密，我饶了你，岂不是要害死我？我的乖侄女，下辈子来了，做个聋子哑巴，否则泄露了他人的秘密，只会是死路。兄长，是妹妹无能，不能手刃了林婉如，为你报仇。但是我绝对不会放弃，不只为了你，还为了我，为了渊儿，为了云家庄的431口人，我一定会让太后付出代价。阿旭，不要叫我阿旭。我上辈子惨死，此时我只想和我哥安安稳稳的过日子。王爷，你为什么非要一直纠缠我不放，口口声声要补偿我？又换来了什么？换来了林婉如的妒忌，所以买通考官，栽赃我哥哥舞弊，害我哥哥丢了性命。兄长的死都是因为你。不是的，阿旭，不是这样的。而你不但间接害死了我哥哥，还放任林家自己处理林婉如，就连给我哥报仇雪恨的机会都没有。你让我拿什么相信你的话？答应你的事情，我一定会做到。王爷，我给你最后一次机会，只要你帮我报仇，我就答应嫁给你。即使像上辈子那样，在王府里做一个无名无分的侍妾，我也认了。不可能让你再做侍妾，我要风风光光8抬大轿把你抬进王府，做我的王妃。希望王爷遵守诺言。为了给你报仇，我不得已出此险境。明星，这2辈子他们这些人欠我，你将他们原原本本的还回我。啊！回禀娘娘，人已经死透了。知道了掉脑袋的秘密，还宣之于口。他这种猪脑子，死得不冤。太后娘娘，他虽然说这件事只有他一人知道，可万一传到皇帝的耳朵里，这怕是……人都已经死了，传出去又如何？林婉如想要保命，胡说八道，天下谁会相信？不过，皇帝自从介入云家兄妹的事情之后，确实有些反常。皇帝平日最小心谨慎，可是为了云家兄妹的事，3番5次顶撞我，这让哀家不得不多想。你把皇帝看牢了，有任何风吹草动，都来报我。诺。皇上，林婉如上吊自尽了。什么？林婉如上吊自尽了？回禀皇上，太后那边传来的消息错不了。早上太后的长侍太监来报，听昨日说太后娘娘缺了林婉如的郡主封号，带她入宫反省，结果晚上夜里林婉如就上吊自尽了，说是羞愧难当，以死还命，
羞愧难当？我怎么觉得林婉如不是这样的人呢？是啊，算了，不提她了。云娘子最近可有信送来？回禀皇上，听闻云娘子最近在给她兄长办丧，应该有一阵子会收不到她的信了。哦，确实，舅舅的丧事比较重要。你替我去给云娘子封2000两作为悼念礼吧，记住，别让别人知道。奴才明白。舅舅因为林家人去世，等我有了权力之后，定要报这个仇。皇上在干什么？没有什么。读。回禀太后娘娘，纸上什么都没有啊。怎么会？皇帝对着一张白纸在看什么呢？儿臣最近看《酉阳杂俎》，上有写纸张会自己生出自己来构陷主人，所以儿臣想看看这张纸会不会。皇帝要多以国事为重，这种闲书怪谈还是少看点好。是。上一世娘就告诉我，以明矾做墨写字，只有浸了水才能看得到字迹。娘，你说过的话，渊儿一直记得。你真当哀家什么都看不出啊？好久没有收到渊儿的来信，是不是出了什么事情？阿旭，哟，遇上了老神仙，真是难得啊！老神仙，劳烦您也给我算算吧。姑娘，您是有福之人。先生真会开玩笑。一辈子活2次，岂不是有福之人？所谓的有福之人，就是人间同样的痛苦，要受2次吗？非也，姑娘上辈子困苦而死，这辈子飞黄腾达，这不是好命吗？我只想要自己在乎的人可以平平安安的活着。人固有一死，这都是命数。你与云姑娘攀谈许久，我出300两，帮我也算一算。这位姑娘我分文不取，你我千金不赚。为什么？一恩一报，一愿一偿。一恩一报，一愿一偿。你说，阿旭最近和皇宫朝有书信往来？是啊，有一次我偶然看见皇帝身边的小太监在咱们门口等着，云姑娘拿着信出来，小太监毕恭毕敬的。他和皇帝能有什么情？哼！陛下，臭阉人！居然敢给朕送这种东西，你不想活了吗？陛下，你就将就着吃吧，往后啊，恐怕连这些东西都吃不上了。你们这样对我，母后知道吗？太后娘娘因为陛下卧病在床，现在忙于国事，哪有时间管这种小事啊？国不可一日无君，难道母后还会关我一辈子不可？陛下，您就别为难老奴了。您要是不好好吃饭呢，哪还有时间，哪还有力气等太后娘娘来看您呢？嘿，我不吃，你拿回去。这可由不得您了。太后她老人家可是让我好好伺候您的。给我吃！娘，吃！娘。
还好是一场梦。宫里一直说渊儿抱病在床，可是我却一点办法都没有，不能视病在旁，尽尽为娘的心。云姑娘，赵管家，找我什么事啊？云姑娘，王爷出门了。王爷是进宫了吗？宫里是不是发生了什么事？王爷不想让姑娘知道，林老太太去世了，就连他们家那个小世子，近几日也不见了踪影。听说是有人见林家生乱，拐走了。云姑娘不要放在心上，一切都是林家的命数。我一直在等你，你终于来了。世子，节哀。你可知道我母亲是为何而死？我母亲这辈子没有做过恶，悉心教导我们小辈，最后却落到一个被天下人指责教女无方，活活被唾骂而死的结局。林婉如是畏罪自残，畏罪自残？她那么想嫁给你，她怎么可能畏罪自残？她是被我亲姐姐，当朝太后为了维护林家，不得已逼死的。你说，如果婉如不是遇见你，我们林家还会沦落至此？我还会家破人亡吗？世子，人死不能复生，节哀吧。我与你朋友一场，我不愿你跟我抢云清雪，可是你为了他要逼死我们林家吗？我并没有对林家赶尽杀绝，林婉如是作茧自缚。我还以为你跟我姐姐不一样，其实看来你们都一样，都拿人命当儿戏。我就在这里看着，云清虚跟着你能有什么好下场？元夜，既然你心不忍，就别怪我不义了。林府上下现在只有太后和林从鹤二人了。怎么，王爷心软了？如果王爷不想赶尽杀绝，民女和王爷的约定也可以作废。不，阿旭，答应你的事情我一定会做到。太后本就是我的杀母仇人，只是现在不是最好的时机。王爷斡旋多年，都没有等到好的时机，看来民女只能另想办法了。怎么？所以要通过勾搭皇帝来达成复仇吗？阿旭，皇帝才多少岁？王爷刚才说什么？我说你不用跟皇帝书信，复仇之事靠我一人即可。荒唐，不是吗？阿旭，皇帝听信林婉如的理由，是因为她是太后的血脉，你教唆她这招是行不通的。皇帝虽然年龄小，但是生在皇家没有你想的那么单纯，而且你已经答应我，等我替你复仇之后，你就嫁给我。现在你勾搭皇帝，是嫌我权力不够，还想进宫为妃吗？你真是无可救药。你要去哪儿？皇帝因为跟你书信已经被太后软禁了，你去找皇帝是没有用的。不好，渊儿有危险！渊儿，王爷，你快想办法救救渊儿！你的意思是，皇帝是渊儿？怎么可能啊！我跟你说不清楚。你要去哪儿？不能眼睁睁看着我的亲人一个个都死在我眼前，我要去救人。阿旭，你清醒一点好不好？皇帝是太后林氏10月怀胎生下的，天底下都知道。我知道你很想念渊儿，
但你也不能指黑为白啊。玄野，你儿再而三的阻拦我，之前害死我的哥哥还不够，现在还要害死月儿吗？月儿信上说，他与我一样，上辈子死后睁眼发现重活一世，已经成为了皇帝。他在太后身边战战兢兢，担惊受怕了数年，就是为了和你我相认。现在月儿有难，你要置之不理吗？你先别担心，太后只是对外称皇帝病重，况且皇帝是他的权力基石，他不会对皇帝怎么样的。真是个榆木脑袋！我也是想像上辈子一样，将我一直囚禁在王府里吗？阿许，不是。那就让开！皇帝怎么会是？林世子，阿旭，对不住了。为什么要帮我？为什么？你这个妖女竟然敢蛊惑皇帝！你好大的胆子！请太后娘娘明鉴，民女并未蛊惑过皇帝。我看你是不到黄河不死心！把东西给他看。你真以为你们做的天衣无缝是吗？我要是连这种小把戏都看不穿，我如何做太后？你一介平民女子，居然敢声称是皇帝的生母，真是好大的胆子！太后娘娘，一切都是我胡言乱语，请您惩罚我，一切都跟皇帝无关。哦，现在不和皇帝玩母子相认的戏法了？哀家，不管你是使用了什么妖术，让皇帝认为你是亲娘的，哀家也不管你是怎么勾引我弟弟。哀家今天来，就是为了要告诉你，你的那些狐媚把戏，在哀家面前，通通都行不通。来人，把鹤顶红给他灌下去。莫。给我喝！好了。太后娘娘，忘了我抓他最主要的目的了吗？摄政王当真会为了他交出权力？他要是死了，我们连要挟的资本都没有。住手吧！皇帝朦胧间叫你娘亲，哀家不知道你到底是用什么方法，让哀家养了10几年的儿子，竟成了你的儿子。但是哀家可以让他见见你。来人，把皇帝抬上。儿，你醒醒！王爷，不好了，王爷！王爷，陛下身边的小公公今早血淋淋的发现在王府门口。陛下呢？这是怎么了？王爷，小公公的舌头已经被拔了，怕是以后再也说不出话了。明晚丑时，孤身一人来西郊大狱。云清叙述云姑娘的信，那就是太后那边。王爷，你可去不得呀！这是一场有去无回的鸿门宴呐！我去，阿旭怎么办？月儿怎么办？可是，别可是了，安抚下去。快！哎，上天给了我一次机会，这辈子就是舍去这条命，都要守护你母子周全。阿旭，懂我。你现在唯一的用处，就是引出摄政王了。我们走。
你醒醒，月儿，你看看娘，月儿，娘，你醒了，月儿。娘，我没事。娘，娘对不起你，娘这辈子还是没能护住你。娘，不要这么说，月儿还以为这辈子再也见不到你了，能够就这样依偎在你的怀里，月儿死也值了。娘，你别怕，爹爹和以前不一样了，他会来救我们的。你爹爹和以前不一样，他一定会来救咱们的。月儿，你一定要坚持住。娘，月儿一定能坚持住。皇帝有难，是我们做臣子的失职。今日我们要救出皇帝，不能让任何人威胁我们皇帝的性命。众将听令！今日我只身营救，众将驻守皇宫都城，与我接应。遵命，遵命。这么快就等不及了？摄政王，有人要你命！摄政王，放下武器，不然我就宰了这个娘们儿，你也尝尝痛失所爱的感觉。放开他们！放开！上！雪衣，你们都给我慢一点！现在就搞死了，以后怎么玩？看来摄政王已经猜到了是我带走严敬勋了。放了阿旭，放了皇帝，绑架皇帝。可是诛九族的重罪！九族？你还在乎他们做什么？我最在意的母亲被你逼死了，我的侄女被自己姑姑吊死，就连小侄子都被拐走，我还怕你诛我九族吗？可是我对比你还是要良善一些。没事吧，阿雪？我没事，月儿也没事。好，这辈子我不会再让你们母子受到一点伤害。我现在真是看不懂这个幸福的局面。不要！玄烨，玄烨！玄烨，玄烨！世子，外面围住我们的官兵越来越多了，我们派去皇宫的人也全部消失，怎么这样？太后娘娘呢？不见踪影。是你？对，是我。世子，只要你现在放下屠刀，本王可以既往不咎，给你一条活路。你做梦！你真当我林家是什么软骨头呢？既然我今天走不出这里，那我就拉着你们都给我陪葬！不好，他要通过玉镜！还想给我跑？给我拦住他们！你们这群懦夫！好啊，我现在就带你们走！月儿没事吧？还好这一世救下了你们母子，太好了，没事了。我们先送月儿回宫吧。
云儿，你醒了，感觉怎么样？娘，摄政王。王爷他已经知晓你的身份。云儿，爹。月儿，饿了吗？要不要拿点东西吃？月儿好困，月儿不饿。月儿看到娘和爹在一起，就是最大的幸福。阿雪，我能不能死这个破皇帝，我不要你要女！王爷！有些事情就是命中注定，你还记不记得我们遇见的那个算命先生？他给我说一恩一报，一怨一偿。我上辈子欠你们母子，现在总算是还去了。下一世，我还想与你相见，好不好？阿雪，你原谅我，我做的一切都有了意义。玄烨，爹，玄烨，宣告天下，太后因林家之罪，自请削发为尼，与嗣修行。今后朝政由朕一手操持。下旨，朕决定从今往后大力推行科举，广纳天下寒门子弟，无论出身，皆以才学论高低，为我朝选拔栋梁之才。陛下圣明，此乃天下寒门之大幸也。母亲，孩儿定不负你所望，让天下百姓皆能安居乐业。娘，这辈子我们终于能够保全自己，也能做一些对天下人有益的事。你父亲遇刺后，已经昏迷不醒了半年。参见陛下，参见云姑娘。什么事？可是摄政王醒了。回禀皇上，王爷没有醒，但是太医说最近王爷身体不似从前，竟有一些活气，猜测说是要醒了。太好了，娘，你觉得爹能醒来吗？我相信你爹一定会醒。走，月儿，我们去看看你爹。